属下行走江湖，习得了一招移花接木。不知道属下这样，少将军还满意吗？要你还有点用。少将军扮作二少爷的样子，然后做一些让小薄荷讨厌的事，这样损毁的是二少爷的形象，这不就达到了马文才的效果吗？你还不算太笨。公主那边就靠你了。属下知道。收起那谄媚的笑容。本王子高贵的脸上，不允许出现你这种表情。是。这二少爷怎么还不来啊？不像他平日的风格，我得去看看。小薄荷，二少爷，你的声音怎么啦？昨天晚上风有点大，着凉了。那我们今天还是在驿站休息吧，万一出去更严重怎么办？哎，不，憋在屋里头更难受。你们都上来吧，我要打10个。本将军还是一如既往的优秀，这就是你们最近练的兵？完全不行啊！啊！抓紧给我好好练，不然下次躺在这里的就是你，听见没？少将军在吗？少将军，你怎么了？公主，我这几日劳累奔波，嗓子略有发炎，要不然我们今天就在驿站休息，改日我再陪公主出去游玩。没想到身强体健的少将军也会不舒服。不过幸好，这镇上的郎中刚为我弟弟诊完脉，现在人还在驿站。不劳公主费心了。其实我……那怎么行？冰兰，快去请五郎中。是公主。这是给人看的。五郎中，你快给少将军看看。好。公主，我突然之间没事了，我们出去吧，请。好。你看这个，姑娘，看看，都是上好的货色。这个不行，走。我觉得挺好的。太好，太好！二少爷真没事啊？你这么关心他干嘛呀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这么关心我，让我好感动啊。二少爷这病，怕不是被少将军给传染了吧？怎么会呢？我现在已经好很多了。走，接着逛。该你了，好厉害！我来，可以给我。哎，打！怎么会有人喜欢这么幼稚的东西？你才幼稚啊！二少爷说的是，少将军就特别喜欢，确实幼稚。哎，你看那有头壶，我们去玩。
二少爷，你也投一个，我们来个全胡。女人最讨厌的，就是手无缚鸡之力，油嘴滑舌、朝三暮四的浪子。我就从这几个方面下手，将墨雨季的缺点一一暴露，这样小薄荷就会知道，本王子才是那个最值得倾慕的完美男人。这种损人不利己的事也只有你干得出来。什么？哦，我是说，少将军能审时度势，能屈能伸，能……这种人尽皆知的话，就不要说。拼尽全力还是投不进，看来是平时疏于锻炼，身体不行了。如此差劲的男人，小薄荷绝对不喜欢。二少爷，不要气馁，我教你。这肩要稳，气要沉，身稍侧，瞄准目标。你傻呀！耍流氓！滚！耍流氓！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跑啊！耍流氓！别跑！别跑！还好没追上来，没事吧，二少爷？哎，你看，这不是二少爷和小薄荷吗？公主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昨天跟少将军约好了来逛市集。哎，你们呢？我们来逛古琴行。这挺热闹啊。不是俺在驿站装病了吗？不是，少将军，公主她找了个杀猪匠当郎中，我再不出来，我被大卸8块了。赶紧把那批碗弄走。遵命。看看，我马上去。你说他们兄弟二人的感情可真是好啊。来，是啊，而且好的有点过分了。墨雨季处理的怎么样？不会又出什么差错吧？少将军您放心，我做事加倍奉还，以牙还牙。怎么回事？难不成是昨夜着了凉？完了，已经过去1个时辰了，不行。二少爷，你也，